嗨，Hi, 大家好，欢迎跟我一起学中文。又到我们讲故事的时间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开始吧。今天中午，我正在外面吃饭，突然下起了大雨。开始时。 我有点担心，因为我没带伞。吃完饭，雨还在下。我想了想，决定就这样走回家。刚出饭店门，雨就哗啦啦地浇在我身上。我快步。 往回走，雨水打在脸上，凉凉的，还挺舒服。还没走几步，我的衣服就湿透了，贴在身上有点不舒服。路上行人不多，大家都在屋檐下躲雨。 我看到几个小孩在水坑里玩得很开心，不禁笑了起来。突然意识到，这场雨其实挺好的。最近天气太热了，这雨能让大家凉快不少。走到半路，我闻到了。 泥土的清香，雨水冲刷了街道和树叶，空气格外清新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感觉整个世界都清新了。回到家，我浑身湿漉漉的。妈妈看见我这个样子。 连忙给我拿来干毛巾，我一边擦头发，一边说：“妈，别担心，淋湿了没关系，换件干净衣服就好了。这雨下的挺好的，降温了。我换上干衣服，把湿衣服。” 直接放进了洗衣机，反正都湿了，正好洗一洗。我站在窗边，看着外面的雨景，心情特别愉快。晚上睡觉前，雨停了，我特意打开窗户，让清新的空气进来。 这样我就可以睡个好觉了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学习重点词汇。今天中午，今天中午，我正在外面吃饭。我正在外面吃饭。正在。 正在外面，外面突然下起了大雨。突然下起了大雨。突然，突然下起了大雨。下起了大雨。大雨。 大雨开始时，我有点担心。开始时，我有点担心。开始时，开始时有点担心，有点担心，担心，担心，担心因为我没带伞。 因为我没带伞，因为因为没带伞，没带伞，雨伞雨伞。吃完饭，雨还在下。吃完饭，雨还在下。 吃完饭，吃完饭，雨还在下，雨还在下，下雨，下雨。我想了想，决定就这样走回家。我想了想，决定就这样。 走回家，想了想，想了想，决定，决定，就这样，就这样走回家，走回家。刚出饭店门，刚出饭店门。 刚出饭店，刚出饭店，饭店，饭店，饭店门，饭店门，门，门，门雨就哗啦啦的浇在我身上，雨就哗啦啦的。 浇在我身上，哗啦啦，哗啦啦，浇在我身上，浇在我身上，浇花，浇花，我快步往回走，我快步往回走。 快步，快步往回走，往回走。雨水打在脸上，雨水打在脸上，雨水，雨水打在脸上，打在脸上。 凉凉的，还挺舒服。凉凉的，还挺舒服。凉凉的，凉凉的，挺舒服的，挺舒服的。还没走几步，还没走几步，没走几步。 每走几步，一步，一步，两步，两步，走几步，走几步，走两步，走两步，两步我的衣服就湿透了。 我的衣服就湿透了，湿透了，湿透了，贴在身上有点不舒服，贴在身上有点不舒服，贴在身上，贴在身上，衣服贴在身上，衣服。衣服 贴在身上，身上，身上。路上行人不多，路上行人不多，路上，路上,路上行人，行人，行人不多，行人不多。 大家都在屋檐下躲雨。大家都在屋檐下躲雨。屋檐下，屋檐下，屋檐，屋檐，躲雨，躲雨。我看到几个小孩。 在水坑里玩得很开心。我看到几个小孩在水坑里玩得很开心。水坑，水坑，在水坑里，在水坑里，不禁笑了起来。 不禁笑了起来，笑了起来，笑了起来。突然意识到，这场雨其实挺好的。突然意识到，这场雨其实挺好的。意识到，意识到，识到这场雨。 这场雨其实其实最近天气太热了，最近天气太热了。天气天气这雨能让大家凉快不少，这雨能让大家凉快不少，能。 能让大家让大家凉快凉快凉快不少凉快不少。走到半路走到半路半路半路，我闻到了。 泥土的清香，我闻到了泥土的清香，闻到了，闻到了泥土，泥土清香，清香。雨水冲刷了街道和树叶。 雨水冲刷了街道和树叶。雨水，雨水冲刷，冲刷街道，街道树叶，树叶。空气格外清新，空气。 格外清新，空气，空气，格外，格外清新，清新，空气清新，空气清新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我深吸了。 一口气，深的，深的，吸了一口气，吸了一口气，一口气，一口气，感觉整个世界都清新了，感觉整个世界都清新了。 整个世界，整个世界，整个整个世界，世界清新清新。回到家，我浑身湿漉漉的。回到家，我浑身。 湿漉漉的，回到家，回到家，浑身，浑身湿漉漉的，湿漉漉的。妈妈看见我这个样子，妈妈看见我这个样子，这个样子。 这个样子，连忙给我拿来干毛巾，连忙给我拿来干毛巾，连忙，连忙拿来，拿来干毛巾，干毛巾，毛巾。 毛巾，给我拿来，给我拿来。我一边擦头发，一边说：“我一边擦头发，一边说，擦头发，擦头发，头发，头发，妈。” 别担心，淋湿了没关系。妈，别担心，淋湿了没关系。别担心，别担心，淋湿了，淋湿了，换件干净衣服就好了。换件干净衣服。 就好了，换件衣服，换件衣服，换衣服，换衣服就好了，就好了。这雨下的挺好的，降温了。这雨下的挺好的，降温了，降温了。 降温了，我换上干衣服。我换上干衣,干衣服，干衣服，干衣服，把湿衣服直接放进了洗衣机。把湿衣服直接放进了洗衣机，湿衣服。 湿衣服直接直接放进了放进了洗衣机洗衣机，反正都湿了，反正都湿了，反正反正湿了。 湿了，正好洗一洗。正好洗一洗，正好，正好洗一洗，洗一洗。我站在窗边，我站在窗边，站在。 站在窗边，窗边看着外面的雨景，看着外面的雨景，雨景，雨景，心情特别愉快，心情特别愉快，心情。 心情愉快，愉快。晚上睡觉前雨停了，晚上睡觉前雨停了，雨停了，雨停了。我特意打开窗户，我特意打开窗户，特意。 特意打开窗户，打开窗户，让清新的空气进来，让清新的空气进来，清新的空气，清新的空气,的空气进来，进来。 这样我就可以睡个好觉了。这样我就可以睡个好觉了。睡个好觉，睡个好觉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再听一遍这个小故事，看你能不能听懂。今天中午。 我正在外面吃饭，突然下起了大雨。开始时我有点担心，因为我没带伞。吃完饭，雨还在下。我想了想，决定就这样走回家。 刚出饭店门，雨就哗啦啦的浇在我身上。我快步往回走，雨水打在脸上，凉凉的，还挺舒服。还没走几步，我的衣服就湿透了，贴在身上有点不舒服。 路上行人不多，大家都在屋檐下躲雨。我看到几个小孩在水坑里玩得很开心，不禁笑了起来。突然意识到，这场雨其实挺好的。最近天气太热了，这雨。 能让大家凉快不少。走到半路，我闻到了泥土的清香。雨水冲刷了街道和树叶，空气格外清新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感觉整个世界都清新了。回到家。 我浑身湿漉漉的，妈妈看见我这个样子，连忙给我拿来干毛巾。我一边擦头发，一边说：“妈，别担心，淋湿了没关系，换件干净衣服就好了。这雨下的挺好的。” 降温了，我换上干衣服，把湿衣服直接放进了洗衣机，反正都湿了，正好洗一洗。我站在窗边，看着外面的雨景，心情特别愉快。晚上睡觉前，雨停了。 我特意打开窗户，让清新的空气进来，这样我就可以睡个好觉了。